欢迎回到非凡大探索。台北的阳明山上有一家庭园餐厅，偌大的庭园在里头绿意盎然，用餐特别的惬意。这家餐厅有很多独家的创意料理哦，像这道蜜沁玫瑰是用烘干过后的山药还有苹果做成的，玫瑰花瓣的造型做得非常的细腻动人，软绵的口感搭配梅酱，酸甜又开胃。独家的美食，连市面上比较少见的吹糖，在这里也能够吃得到。俯瞰台北城市美景尽收眼底，坐落在阳明山的这家餐厅，绿意盎然的庭园造景，让人仿佛来到了世外桃源，每次都让演员柯淑琴流连忘返。可以给我一把钥匙吗？就很想住进来啊，就很舒服啊，然后就每样东西你都可以欣赏。美景得配美食才能相得益彰，这里的餐点讲求的不只是美味，还要美观。我们第一道菜蜜沁玫瑰，我们概念就是来自一幅画，它是4幅油画，我们把它转换成一个前菜。像画一样的玫瑰，靠着主厨黄明伟细腻的手法跟创意，把山药跟苹果一一的削成薄片，再用模具压成了水滴状。这时候的苹果片还得浸泡在甜菜根的汁液里染色。接下来的烘干可说是玫瑰花瓣成型的重要关键。低温恒温的去烘干2个小时，你必须要抽离30%，你也不能抽太多。你如果抽到可能是50%的时候，它没有办法去做粘合，因为本身的水分就已经不够。那如果说你再抽得更干一点的话，它没有办法成型，因为当你在折的时候可能会有破损、断裂的问题，所以必须要拿捏好它的时间跟耐受。做工精细的蜜沁玫瑰，花朵底下混合了梅酱跟水果酱，由左到右，酸度循序渐进。红色的玫瑰花带有一点点苹果的脆度，酸甜的滋味相当开胃。白色的山药玫瑰花入口偏软，慢慢的咀嚼，果香在嘴中蔓延开来。我觉得很特别，而且它就是因为它有2种不同的颜色，所以我觉得视觉上它是搭配起来是很缤纷的，因为它是有一点开胃的效果在，我觉得非常好吃。绿色、粉红色、5颜6色的菜色一上桌，马上吸引了众人的目光。这道菜是春酒香的白池灶，是以甜菜跟融入麦芽糖，再经由师傅的手工以及温度的变化所创造出来的缤纷色彩白池灶。不仅是视觉的冲击，轻轻敲破外层，更添吃饭的乐趣。我们希望是跟客人可以互动，然后也可以经由撞击，然后去了解原来这道菜，它长得什么样子。模具压出圆形的白萝卜，加进海鲜汤里炖煮。你一定要用小火，然后慢慢的去熬煮它，那才会有入味。在挖空的白萝卜里加入乌鱼子跟龙虾肉做成的沙拉，外层均匀的抹上蛋液，裹上了巴西里粉跟面包粉，重头戏还在后头。只见主厨分秒必争，来回整形渐渐凝固的糖糕。最主要是温度的控制。那如果说你太冷的话，它会冷却得太快；如果太热的话，它又很容易软塌，所以它的耗损率会比较高一点，破损率也比较高一点。在台湾少见的吹糖，当初光是练习就花了整整半年的时间。都是一被烫到，然后常会起水泡。因为它的温度很高嘛，100多度，那你必须要去接触它任何的温度会产生什么变化，你都要很清楚了解。蒙上了一层烟雾，神秘感十足的春酒香的白瓷灶，糖香味扑鼻而来。等到了烟雾逐渐散开，用叉子轻轻地敲破罩子，里头的绿色圆柱体尽是萝卜的鲜甜，以及龙虾沙拉的弹牙，层次丰富，令人惊奇。用台梗9号米不停地翻炒，这一道鲑鱼蘑菇炖饭吃得到蘑菇最原始的香气。当初我在设定这一道菜的时候，我不希望用
所谓松露的味道去做一个调整。我希望就是很原味的，就是你要吃到是蘑菇的味道，不断的测试，那不断的将所谓的蘑菇的量整个拉高。反复的调整，准确拿捏米饭的熟度，最后放上生鲑鱼跟烟熏鲑鱼，再霸气的摆上龙虾熬，香气诱人的鲑鱼蘑菇炖饭，龙虾肉口感 Q 弹，米粒软中带有 Q 度，搭配鲑鱼一起吃，鲜味十足。那一般台中老米做出来的东西，它的肉，它的饭粒会变得比较烂，可是那厨师还蛮厉害，他做出来最后还是粒粒分明啊，但它的软度又够，所以很厉害。甜点不买现成，坚持手工制作，用白巧克力小心翼翼地画出花瓣的形状。那外圈你要长一点，内圈可能要短一点，然后去排。那在排的过程当中，因为那个时间点就是很快，那一下就已经干掉了，所以要不断的练习，才有办法摆出一朵花的造型。苦练了好几个月才能成就的花朵造型，还融合了提拉米苏的元素，创造出意想不到的组合。外层是法式的鹅肝布雷，里头是泡过咖啡酒的手指饼干，酸酸甜甜的莓果酱，还有台湾的紫糯米，再抹上马斯卡彭起司，增加湿润度，最后撒上可可粉。这道中西合璧的执子之手，白皙动人的莲花，美得让人目不转睛。绵密的鹅肝布雷交织着嫩 Q 的紫糯米，还洋溢着淡淡的酒香，让人吃了意犹未尽。因为很少会有鹅肝酱去搭配甜点的部分，但是它并没有违和感。像这样子咸甜的口味，我觉得是比较爽口的。戴世成打造的不仅仅是一家餐厅，融入自己的生活品味，更是一个家的延伸。黑木金漆的潮州柜，传统的布袋戏偶充满浓厚的中国风。再往里头走，璀璨耀眼的水晶灯闪烁迷人，中西交融的空间，每一个角落都藏有它的设计巧思。一个房子来讲，客厅应该是一个主轴。我们也特别去英国订了一个提花布，坐在那个沙发上面，上面有一个很漂亮的水晶灯，你就觉得手表已经不存在啊，就是那是一个感觉很舒服的地方。这样，忘记时间的流动，一边享受悠闲的氛围，一边品尝美味的食物。戴世成希望每一位客人都能沉浸在这温暖放松的时光里。夏天最适合吃凉